各位嘉宾好，我可以瑞，今天是2024年的1月9号，2024年的元月9号，也是民国113年的元月9号。今天跟各位嘉宾介绍一个主题，就是中国净土宗第13代祖师印光大师哈，念佛肯持续。它内容哈，它在这个序言里面内容的介绍，然后我兼论印光大师对于西方极乐世界净土法门的高度称赞、信仰跟推崇，然后我就是整理了差不多有印光大师对净土法门的推崇哦，比较重要的了哈，大概62点这样，跟供养各位嘉宾啊，供养各位嘉宾。好，首先我们看一下印光大师。我们在 Google 里面打印光大师，然后看一下图片，哈、哦，这些都是印光大师的这个图片的、啊、哈、哦。这个是印光大师，哈、哦，这个是印光大师，哈、哦，这个《印光大师传》哈、哦，这个法古文化这个这本书我有看过哈、哦，这个印光大师里面。各位看到这个哦，印光大师五色的舍利哈，各位就可以看到哇，这个大师对于中国的影响有多深哈啊，这个是弘一大师这样哈，印光这也是印光大师哈，这是印光大师，这是弘一大师哈，这是印光大师哈，他的眼睛其实到70几岁，他的眼睛还是炯炯有神哈。好，那我们看一下，这是维基百科的印光大师，这是。万佛圣城，这个印光大师的生平哈啊，这是他站在门口的哈，印光大师。这个摩亚一称超十地，摩亚南无阿弥陀佛一称就是超十地的哈，从成佛，从凡夫到成佛有十信、十住、十信、十住、十行、十回向、十地等觉妙觉哈，十地。初地，十地，然后再是等觉的，就是一生补佛了。可知六字哈，南无阿弥陀佛，刮这个大圣、小圣、声闻圣、缘觉圣这样哈，这是印光大师哈，这个当勤精进的哈，就是像头里面有 我们灌那个在头上灌汽油哈，然后用那个赖打把那个头。那个头发给它点燃，哇！天呐，整个头都烧起来，这样好，要精进这样好。好，他就是强调这个净土法门的哈。就他印光大师，他就是说呼吁要念观世音菩萨，才不会遭到这个疫情啊，COVID-19 这样。这 FB 的资料哈，念佛可以消宿业哈，消宿业，所以因果可不可以转哈？因果。因跟果，造这个恶因，可不可以把这个因恶因把它消掉？因的话，恶果的话，是不是宿业，对不对？好，杀盗淫妄的那个恶业，到底因跟果可不可以把它转换掉？念佛可以消恶业，好，念佛可以消恶业啊！印光大师常常强调，要把这个屎哦贴在头上。哎，这个很清楚哈。印光大师这样啊，这是弘一大师啊，哈，印光大师的风范，这是印光大师哈。印光大师念佛可以消宿业哈，学道之人念念不忘此日，此道业自成了。是印光十哦，啊，他还可以写一个生哦，若生西方极乐世界，就是一个跟阿弥陀佛哈，他的就具有阿弥陀佛无量光明、无量寿命的哈。好，然后念佛处亦不入尽头，念佛的话，COVID-19 不会。不过真的感染到 COVID-19 也是要去看病的哈。要双修了哈，印光老人八字德相哈，80岁的时候哈，这是印光大师哈，常常看到就是他在门口里面的哈啊，这也是印光大师净土宗的，这是湛山金色哈，印光大师哈，印光大师净土宗十三代祖师印光大师哈，印光大师的开示啊，他说人在世间不能超凡。妄念的话就没办法了生死哈，于念佛时即作哈已死未往生想哈，已经死了还没往生这样哈，然后所有世间的一切情念置之度外哈，除一句南无阿弥陀佛以外，没有一念可得。我已经死了嘛，
所有一切妄念就用不着啊。能如是念，必有大意啊。所以印光大师他一直强调，很喜欢写一个日啊，最好是把那个死哈贴在额头上，这样如果可以的话，就去刺青好了。哈哈，不要开玩笑啊，开玩笑，这样、欸、其实也是可以啊。你在这个，我不是说刺他，我是说我们凡夫啊，哈，如果真的是把印光大师的这个观点啊，你就我们就是可以去刺青的、啊，按掌上上面写一个很大一个字“十”哦，这样是净土宗这个印光大师他讲学道之人念念不忘此日的话，道业自成嘛。我只是举他这个例子啊，所以我们就是说可以刻、啊、这个地方好去刺青，然后写一个“十”这样好。这样的话，这样完全符合印光大师的思想哈。好，他反正他就是一心念佛了哈。73岁的时候，他说要一心念佛哈。感悟念佛唯有一个诀窍，就是一个字啊，就是死啊哈。不论在家出家哈，就是忍人所不能忍，行人所不能行的，待人之劳，成人之美这样哈。然后。不管别人，只看自己哈，这样看一切人都是菩萨啊，自己就是凡夫这样哈、啊。这个不是印光大师哦哈，这个比较胖，这个不是念佛方能消宿业哈，结成自可转凡心这样哈。那念佛的话，就是要一个净念相继的哈啊，有印光大师的文钞啦，好《金华录》啦，哈，这个印光啊，这个是这本书写的非常好，好啊，这是他拿拐杖的时候，《印光大师传》嘛哈，这个。净土宗第13代祖师哈，但愿嘉宾哦，各位嘉宾呢、啊、哈，我上一刚开始的时候就称呼各位嘉宾，但愿嘉宾全部都来念佛，只愿净土是君家，净土才是我们的老家了哈。印光大师，然后念佛要从心起哈，然后摄耳谛听哈，要仔细听这样哈，这是印光大师这样哈，好。这个是印光大师，哈，印光大师开示语录了，哈，印光大师，这常常大家拿的就是无论在家出家，哈，就是要忍人行人所不能行的，哈，待人之劳，成人之美，这样，哈，要成人之美，哈，印光大师佛语，心口念而耳听，这样，然后就是一心不乱，啊，这是印光大师，哈，印光大师五摄的那个摄力，这样，哈。学道之人念念不忘此日，则道业自成啊。十，若生西方，方可与佛光寿一无量无边，就对了哈。这是印光大师，当勤精进呢，如旧头燃，就是我们头上哈，我们去加油站买汽油，然后泼在我们头上这样，然后点一把火，天啊，我们头上是不是烧起来了？这样哈，要精进啊，但念无常，慎勿放逸啊哈，慎勿放逸这样哈。啊、念佛功德可以往生西方，也可以消业障了，可以治种病就对了哈。印光大师写的敦伦尽分，敦伦尽分了哈。如果我当一个教授的话，我现在是在中央警察大学国建系服务嘛，我们有两个组，进官组，进官组每年的特考录取率大概80-90%，移民组好像只有5-6%。那敦伦尽分，我如果当一名教授，我要怎样？不是泄题哦，当命题委员的时候不是泄题，敦伦尽分是更不能泄题的，就是要如何让移民组的同学考上100%，这个是几乎是 impossible 的那个 mission。但是印光大师说，你就是要尽量做啊，你要尽啊，尽你的本分啊，教授的本分啊，贤学纯诚，然后呢，诸恶莫作，众善奉行，诸恶莫作。如果我当命题委员的话，我就不能泄题啊，信愿念佛。好，继续跟各位嘉宾介绍哈。这是印光大师哈，然后呢，众诸恶莫作，好，诸恶莫作哈，不能杀哈，不能杀生，好，尽量不要吃肉了哈，杀盗啊，偷盗，淫哦，不能邪淫，好，跟自己配偶以外的人发生性关系，杀盗淫妄，好，不能说我是菩萨再来的哈，哈，哎，这个印光大师说你常常讲说我不能说不是常常啊，不能说我是佛菩萨再来的哈，这个会下地狱的哈。众杀盗淫妄酒不能喝酒，众善奉行信愿，相信有极乐世界，愿意去，然后念阿弥陀佛，求生西方，能如是者，为家国为家国光哈。这个很，他写的非常好了哈，写的非常好。好，这是印光大师，净土宗印光大师哈，那80岁的时候，好，80岁的时候哈，好，这是印光大师啊哈。我们看看还没有，
无论在家、出家、上进、下合，这个是最常常看到的，然后常常看到的。哦，这个是永久纪念印光大师呢，哈，筹备成立大会哈，这印光大师哈，永久纪念印光大师啊，哈，好，这个印光大师净土者，乃就近阐明佛的那个一言一句，都可以包括无世间啊一句者，所以我们修行净土一句的话，就是信、愿、行，哈。啊，这是印光大师的五色那个舍利，这个有这个上海哈、护国，这个是护了哈，护国习斋法会，吟诗主持法会社，上海有一个那个护国习斋了哈，护国习斋，这是印光大师哈，然后呢，欢迎这个吟诗主持法会摄影，哦，这个照片非常非常珍贵哦，就是上印光大师有到那个上海这个，他主持一个护国习斋法会的哈，护国就护中华民国习斋，护国习斋哈。哇，这个 Emerald 里面有印光大师传哈，印光大师境界法师在讲这个印光大师文钞选集也是非常值得听的哈，境界法师，然后一切生物哈。佛皆视之如子，所以不要杀生，还有印光大师文会，这是博客来的这本，各位嘉宾有兴趣可以拿来买来看一看，印光大师精要法语七页佛教书社，这个也不错，非常好，非常好，这是印光大师啊，这是画的印光大师，印光大师，好，那我们看，哦，这是印光大师的法相了，印光大师坐着这样，印光大师保身节欲也，哦，他不是，他说我们在家人要节欲，不能纵欲，这印光大师常常开示的，这个慧律法师也开示过印光大师文钞精华录第二集，这样印光大师，好，印光大师他说娑婆世界苦到极点了，一天都待不下去，一心念佛，哈，这是把印光大师把它翻译成这一个白话文，哈。他说净空法师慈悲开示印光大师为什么示现小辟后念佛往生。我们大家都知道印光大师是大势至菩萨了，对，他是大势至菩萨再来的，哈，这个就是印光大师，哈，印光大师。所以我们可以发现说印光大师，然后纪念印光大师往生八十周年，哈，印光大师永怀录连载，哈，75年、80年都有，哈，啊，这个，哦，这个法师非常有名的，哈，这个净本法师非常非常有名，当然是弘扬净土的，哈，净土中精具法语，印光大师佛法语念佛最好，这真的是这样，哈，印光大师把这个灵岩山寺附主于这一个妙真和尚，他是把他传一波传给妙真以后，他们就是说这个灵岩全体执事哈，随侍印光寺，这执事啊，执事就是每个人都有职务嘛，哈，然后这是印光大师，哈，这有一个念珠，哈，这是印光大师，这样，哈，印光大师，他说大集经云，末法意义人修行罕离得道了，唯有念佛方能得生的，哈，这是印光大师，这样，哈，印光大师。然后印光大师的语录就是说，只宜发惭愧心，发忏悔心，自可蒙佛消披业障消，身体就安了，哈。永久纪念印光大师往生75年，哦，这是印光大师，哈，印光大师。这个大师摄影于29年，就是说印光大师摄影，哈，这个就是印光大师，哈，比较模糊一点点，哈，比较模糊一点点。印光大师说一生就讲因果报应，也是佛法的基础。印光大师了，哈，这是净空老和尚在弘扬印光大师的经典，这样，哈，好。然后这里有提到，哈，十学道之人念念不忘此日，则道业自成啊。所以说我们就是可以的话了，我们就是去刺青，然后在那个我们的额头上写一个十，哇，这样完全符合那个印光大师的思想。我真的有一个冲动，哎，真的有时候想一想，不过
因为教授这样弄一个在额头上写一个死哦，太奇怪了，不好意思，可退休以后可以考虑一下这样哈、哦。但须这个印光大师嘛哈，但愿嘉宾先念佛，只愿净土是君家。希望所有的嘉宾都诚虔诚的念南无阿弥陀佛，希望极乐世界才是我们的家了哈。摩耶一称超十地，一称南无阿弥陀佛，我们就到了第一声补佛了哈。十地超过十地就是等觉嘛哈，再来就是妙觉，就是一声补佛，就是博士候选人就对了。但勤精进如臼偷懒哈，就是头上发着火了哈，然后我们就是要那种心境来念佛，这样就对了哈。印光大师开示，无论在家出家哈，必须要上进下和哈，哦，这个是常常可以看到的哈。啊，这慧律法师他也常常，这就是印光大师精华录哦，印光法师文钞选录哈，这就是印光大师哈，印光大师。印光大师很提倡这个大悲咒哈啊，印光大师有提倡十念佛、十念法，就是很忙的人哈，就是吸一口气，南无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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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尽量念就对了哈。好，印光大师有讲一句话，如今这个就是他去参拜五台山的时候了啊，大势至菩萨，文殊菩萨跟他讲的，如今就是印光大师，你现在念佛哈。文殊菩萨啊，今正是时啊，诸修心门无过念佛。所有的修心门里面哈，这个是文殊菩萨了，包含密教哦哈。因为我们台湾现在最流行密教了哈，无过念佛，密教跟念佛比起来，密教还是比较差的哈。供养三宝，福慧双修，我们就是要念佛，然后供养呢，供养三宝，好，供养三宝，福慧双修，持之二门最为尽量哈。所以，我们布施的话，我们就尽量布施三宝了哈，佛法僧这样哈，好。这是印光大师里面的印光大师里面的这个精华录了哈，所以我们就可以知道说，这个是慧律法师，好，他来讲印光大师的那个文钞，好，文钞，好，有这些背景资料以后，我们大概就是对印光大师有一个印象了哈，有一个大概就是对印光大师，这个就是这位就是印光大师，好，这位就是印光大师，好，今天跟接下来跟各位嘉宾介绍印光大师的念佛肯持续的内涵哈。我这个资料是来自网站的 bok.bfnm.org-books0362.htm 哈。好，我们看一下哈，这个愚人哈，就是说。就是很自卑的，觉得自己很下劣的哈，不敢承担念佛法门。阿弥陀佛会这么慈悲来接引我吗？哈，印光大师说这个是很笨的哈，stupid 的哈。亦有学者大教授啊哈，哇，我学的是大圣，致命的不炫休息哈。那现在台湾还有流行就是小圣致命的不炫休息净土法门也是有哈，大圣小圣，那也有是亦有就是学者专家这个密教致命的哈，不炫休息这个净土法门。五逆十二，好，这里有提到印光大师有提到这个五逆十二，五逆的话哈，就是杀父亲、杀母亲、杀阿罗汉，阿罗汉就是跳脱六道生死轮回的，出婆升学，现在要出婆升学已经不大可能了，因为那个释迦牟尼佛在2500多年前就过世往生，然后第五个是破和合身哈，这些就是五逆了哈，啊十二呢？十二的话，身有三种罪业，口有四种罪业，意有三种罪业，就是三加四加三等于十。身的话就是杀人，触犯了271杀人罪，不与而取窃盗罪，好，324条窃盗罪，321刑法321的那个长夜窃盗罪。然后再来就是邪淫，好，邪淫，现在我们那个通奸罪已经除罪化的哈，邪淫。不过在佛教里面，好，身有三种罪业，杀人。271的杀人罪，还有那个刑法320的窃盗罪，还有与人通奸罪，口有四种，妄言哦，就是我是弥勒佛再来的，哈哈，我是弥勒佛再来，这个会下地狱哦哈，这个慧律法师也常常讲，不能讲说我是菩萨再来的哈，我是西方极乐世界观世音菩萨再来的哦，我是什么古佛再来的，哦，这个就是妄言哈，再来是恶口，哦，恶口。
二口夫妻之间很容易有二口，好，还有父子啊、父女啊、母子、母女都很容易有二口，两舌，好，其余哦，其余就是讲很不好听的话了哈，插你娘，哦，这个就是了哈，fucking you，这个也是了哈，粗话哦，插你娘，插你猪妈，祖母，好，哇，那个都是很其余的话，不好意思啊，讲这个我只是示例而已的哈，意念有贪嗔。吃，好，邪见，贪的话就是贪财、贪色、贪名、贪享受，好，嗔的话是嗔恨心，然后呢，邪见就是恶见的哈，所以身有三种罪业，杀、盗、淫；口呢有妄语、恶口、两舌；其余意念呢有贪嗔痴，好，恶见，恶见就是吃了哈。他说忤逆十二哈，这些忤逆十二的人哈，临终地狱，即便出婆生血哈，地狱。无间地狱现象哈，然后善知识教他念南无阿弥陀佛，他只要这个，因为地狱象限的哈，所以他太恐怖了，非常恐怖，非常惊讶。现在有人教他念南无阿弥陀佛，他就自成心无杂物这样一念的哈，就蒙到阿弥陀佛接引往生西方极乐世界。然后以憋劣自居者，可以兴起以。他这个是给那个有一些人是真的是会觉得比较自卑心的哈，有一些人会比较自卑心哈。这个学佛真的不能有自卑心哦哈，自卑心也不是很好的，应该不是说不是很好，而是非常不好哈，会断了我们成佛之路这样哈。自卑的哈，可以兴起意，华严一经哈，华严一经亡于三藏。这个华严一经就是讲的华严经呐哈。这个印光大师的字很，他那个文句很漂亮，都是4个字4个字的。华严一经，亡于三藏，就是三藏的话，哈，就是经律论，哈。华严一经，亡于三藏，就是经律论里面的那个最强的，就是那个，就经王就对了的，哈。经王，哦，经王，经律论，哈，经律论。华严一经呢，亡于三藏，哦，三藏。三藏的话就是经律论哈，经律论，经律论，经律论，经的话是 sutra pitaka sutra 就是数嘛哈，sutra sutra，然后 pitaka pitaka 律呢 vinaya pitaka vinaya vinaya pitaka pitaka 这是律，好，律就是。维那亚，V I N A Y A，维那亚，皮塔卡，P I T A K，论呢？阿毗达摩皮塔卡，论的话就是阿毗达摩了哈，阿毗达摩。所以人家讲的阿毗达摩，事实上就是梵文的阿毗达摩，哈，达摩就是法了哈，阿毗 A B H I，阿毗达摩 D H A R M A，阿毗达摩，达摩，皮塔卡，P I T A K A。所以三藏的话有经藏、经律论，经的话经典的话就是 sutra pitaka sutra pitaka pitaka 律呢 vinaya pitaka vinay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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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pitaka pitaka 论呢 abhidhamma pitaka abhi abhidhamma dhar ma 阿毗达摩毗达卡 pitaka 阿毗达摩毗达卡好阿毗达阿毗达摩毗达卡就是那个论好经律论好经律论就是华严经里面是经王就对了哈华严经里面是经王来教这个发十大愿王哈发十大愿王就是末后归宗了哈末后归宗。末后归宗，归宗普贤菩萨，那个以十大愿王哈，劝导善财童子，还有华藏世界的这个众生哈，回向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哈。那善劝普劝普贤菩萨劝这个善财童子及华藏世界的那个41位法身大士，十住、十行、十回向、十地等觉哈，一致前进求生西方极乐世界，以其圆满佛果。此之法门，西方极乐世界的法门，哈，何以视作小圣？况这个善财，哈，善财童子已经证了等觉，等觉就是我们成佛，哈，从凡夫成佛，
要到从凡夫到成佛，要经过实性、实住、实行、实回向、实地。实性有初性、二性、三性、四性、五性、六性、七性、八性、九性、十性。实性、实住、实行、实行，行了以后，然后再来回向，然后再来进入地上菩萨了哈。实地等觉、妙觉，等觉就是第五十一个位阶了哈。一生不处，就是博士班候选人就对了哈。断四十一品的无名。断了四十一品的无名了，成佛要断四十二品，事实上他就断四十一品无名了。刚好这四十一品呢，对照十住、十行、十回向、十地等觉，刚好就是断四十一品无名，然后把那个最维系的无名断掉，就是四十二品就是成佛了。海会西正法身哦，法身，这里有一个四十一品无名哈，都是等觉嘛哈，等觉就是第五十一个位阶，好、哦、啊。就一生不处了哈，西正海会西正法身，比上求生西方极乐世界，我何人师不屑休息哈？他说这个就是说慢床，慢的话慢床，慢床就是很高傲了，慢床哈，床床翻嘛，慢床只是那个毁谤，不仅是很高傲、狂妄自大了哈，只是毁谤了哈，毁谤、毁谤哦，毁谤、毁谤。华严哈，华严经哈，这个华严就是华严经的哈，把华严经看不起，这样就对了哈。好，各位嘉宾好，那接下来就继续跟各位嘉宾介绍印光大师对于西方极乐世界的这个重要的开示哈。印光大师对于西方极乐世界净土法门的称赞跟推崇哈，称赞跟推崇，好。首先就是，我总共整理的62个重点哈。第一个重点就是说，释迦牟尼2000多年前，释迦牟尼佛诞生在印度哈，他的那个教法，佛教的法门是无量无边的哈，最圆满的哈，最直接的哈，最简单的，最容易的哈。他这里就有提到最圆满哈。还有最快速的哈，自顿嘛，就是最快速的哈，气理气机哈，即修即性，就是修这个念南无阿弥陀佛，就可以证入到真如本性哈。三根普披哈，上中下的哈，立顿全收的哈。他这里有提到哈，密教、律教禅密哈，诸宗的归宿。因为我知道台湾很多人现在都在修密哈，修密的话很看不起净土宗哦，修密。修密的话就会很看不起这个西方极乐世界净土宗了哈。修密的哈，他说依照印光大师的观点呢哈，律教了教律教禅密就是所有的诸宗里面佛教诸宗里面的归宿了哈。人天凡圣正真的要证到我们真如本性的捷径了哈，就是没有一个比这个无如信愿念佛求生西方一法也。所有的宗教都是。教派跟这一个西方念佛求生净土法门比起来，都是净土法门还是比较最圆满、最直接的哈。法门无量嘛，它还是最，它是一个捷径就对了哈。好，第二个，释迦牟尼佛过世以后就像500年是相法，再过500年就是末法了嘛哈。如果你想要成佛的话哈，如果你不修净土法门的话，都是狂妄了哈，狂妄。那参禅的话，撞到明心见性。见性成佛地位也是凡夫了，不是圣人。见性成佛也是凡夫啊哈，末世凡夫欲证圣果，不欲净土哦，都是狂妄哈。末世凡夫哦，这个因为太重要，我把它放大一点点哈。末世凡夫啊，末世凡夫欲证圣果，如果你不修这个西方极乐世界念佛法门哈，都是很狂妄哈，狂妄。好，一切法门都是仗自力的，念佛法门兼仗，念佛法门就是自力。佛力还有法力，因为阿弥陀经它是佛法嘛，它法力也很强哈。念仗佛力的话，信愿信有极乐世界，愿意去，然后念阿弥陀佛，就可以高登西方极乐世界，有九品嘛哈。好，在第六个哈，第六个当今之人哈，你现在想要了生脱死，想要成佛的话哈，你若舍持这个净土法门哈，绝无希望矣哈。我们可不可以不修净土去修命？依照印光大师的观点哈，绝无希望了哈，绝无希望。密教比较好还是净土比较好？跟各位嘉宾报告，这个密啊，密教好还是比较
密教比较好，还是那个西方念佛求生西方极乐世界比较好，净土法门比较好，禅宗比较好，还是那个西方极乐世界净土法门比较好，禅宗比较好，天台宗比较好，还是净土法门比较好，净土法门比较好，净土法门比较好，唯识宗比较好，还是净土法门比较好，净土法门比较好，好。三论中比较好啊，还是净土法门比较好？净土法门还是比较好，这样好。当今之人哈，如果现在的人想要了生脱死、跳脱六道的轮回，不修净土法门哈，都是没有希望的哈。好，我们看第六点，念佛法门就是佛法里面的 special 了哈 ，special method 哈，仗这个佛力，这个就是佛力了。待业往生这样哈，啊，这个未断惑业哈，就是烦恼了哈。我们有根本烦恼六个：贪、嗔、痴、贪、嗔、痴、慢。以慢的话就是很高傲、狂妄自大；以就是怀疑、不相信有极乐世界。然后在二见的哈，待业到西方以后没有业可以待的哈，待业没有断烦恼还是可以待业往生极乐世界。哎，哦，这个非常重要，待业往生哦。哦，这个净土法门是待业往生的哦，烦恼没有断的话是可以待业往生的哈，待业往生的哈。好，第七个哈，不管你是念佛的功夫很深根很浅呐，你只要真的相信极乐世界，愿意去哈，自诚称念哈，无一不往生的哈，没有一个不往生，户户得证，全部都往生。仗智力了生脱死的话，真难如登天矣了哈。这是第八个，仗智力哈，你想要靠自己来了生了生死哈，不可能的代志了哈。难如登天了哈，难如登天。这个净土法门就是仗这个佛力的哈，还有那个念佛之力，与加上 plus 当人念信愿念佛，就是自力加他力的哈。这个自力加他力哈，比这个专仗自力的话哈，难跟易是天地悬殊也了哈。这个就是说，我们念佛就是佛力，阿弥陀佛的佛力加上自力，加上阿弥陀经大悲咒。往生咒，他们都有法力的哈，佛力、智力、法力 ，Dharma power， 佛是佛法是 Dharma 哈 ，D H A R M A Dharma power， 他有神通力啊。好，第十个哈，他说所有修行法门里面没有会超过念佛的了哈，供养三宝，福慧双修，此之二门最为禁要，就是这个。四祖哈，净土宗四祖去天台山，然后去遇到了这个文殊师利菩萨，文殊师利菩萨教他的，然后现在就是所有的法门里面无过念佛了。文殊师利啊，好，文殊师利，因为我们台湾人很喜欢修禅宗跟密教啊，尤其是密教，那禅宗更强。密教跟禅宗比起来，台湾人还是比较喜欢禅宗。为什么？密教里面那个有那个男女双修啊，很多那个老公都很怕说老婆跟那个上司男女双修，然后现在性病又很流行嘛，哈，所以那个就是会有这种顾虑的哈，会有这种顾虑。所以密宗他在推广的时候还是有很大的阻碍。那禅宗就不会啊，禅宗他不会要求就是要男女双修啊，哈，所以禅宗还是在台湾还是我的观察啦，哈，我的观察。好，不管是禅宗、密教哈，修行法门没有过超过念佛的供养三宝。这个文殊师利菩萨跟这个四祖哈，净土宗的四祖讲说哈，你如果想要成佛的话呢哈，有两件事一定要做：第一个念佛求生极乐世界；第二个供养三宝，供养佛、供养法。那现在要法怎么办呢？各位嘉宾可以跟各位嘉宾分享哈，可以捐助那些那个有佛教的那个卫星电视台呀，哈，卫星电视台。你给他每个月捐个，你如果经济好的话，捐个几千块、几万块；那能力更好的话，捐个几十万、几百万的哈。能力比较差的话，捐个100块也好啊哈，100块，然后扣掉20块的那个邮政划拨会用80块，也是有功德哈。供养佛啊，佛现在不在了嘛，就供养法哈。我们去啊，那个法里面哈，就是供养电视台啊。佛那个佛位电视台啦，哈，法藏电视台啦，哈，啊，这些电视台都可以给他供养僧啊，出家人哈，那就所以他说哈，福，然后供养三宝，然后还要福跟慧哦，哈，供养三宝，念佛供养三宝，然后福跟慧做走，所以慈济那个慈济要修福报的话，慈济是修的最多的哈，福慧双修哦，这里很重要哦，这里非常重要，要修福哦，哈，哦，第十一个重点，念佛是诸法之王啦，哈。汝当常念无上法王哈，
无上法王就是南无阿弥陀佛，然后无上法王哈，这个也是非常重要。念佛是诸法之王，哇，这个就是文殊菩萨、实力菩萨跟那个净土宗的世祖讲的话嘛哈。念佛哈，诸法之王，哇，这个非常跟各位嘉宾报告，这个非常非常重要哈，非常非常非常重要。念佛诸法之王哈，佛释迦牟尼佛讲的所有的教法里面哈，他最强的了。所以释迦牟尼佛讲的经典里面哦，哪一部经最强啊？应该是阿弥陀经，小本的阿弥陀经，还有无量寿经的、啊、哈，还有那个华严经里面的那个普贤行愿品，这三经，哎呦，阿弥陀经、无量寿经、观经，还有那个普贤，华严经的普贤行愿品，楞严经的那个大势至念佛圆通章，这五经里面最强，然后最强最强最强的可能就是阿弥陀经，哦，就是念佛了。经王就对了啦，汝当常念无上法王，令吾休息哈，令吾休息。各位嘉宾好，继续介绍印光大师的这个他的开示录的里面的第十一点，故知念佛哈，念佛诸法之王哈，就是所有修行里面最强的哈。法王就对了，念佛就等于法王。您当常念无上法王哈。这是那个净土宗第四祖哈，去朝圣五台山的时候，然后不知道是哪个庙呀，遇到了那个文殊师利菩萨了哈。文殊师利菩萨，诸佛之母嘛哈，跟他讲的，念佛是诸法之王，所以就是你当常念无上法王，令吾休息。好。第十二点哈，善男女哈，想要快速成佛的话，无过念佛，能速证无上菩提哈。其实我觉得这个也是有道理的哈。像我在警察大学当教授，那我当副教授要升教授的时候，我就学习善财童子五十三参啊。但是我没有问五十三位教授，我大概问了十来位教授，大概就归纳心得了哈。他们的心得就是专业嘛哈，第二个就是要专一啦哈，写一个专门的学术著作哈，然后大概就是把那些教授的心得归纳起来，就我去写一写圣能教授，我也就升教授了。所以我们常常念佛的话哈，就是近朱者赤，近墨者黑嘛哈，你如果常常跟教授在一起的话，迟早会当教授，你如果常常跟做那个做大老板然后赚钱事业上很成功的那个商人在一起的话，那保证一定也会成为一个很成功的商人。这就是说想要成佛的话，就是常常跟佛在一起，就是近朱者赤嘛哈，近墨者黑，近佛成佛，这样哈，念佛的话就会成佛，这道理应该是很简单都相通的。然后好，印光大师第十三个哈，这个就是净土宗第四代祖师哈，去遇到那个文殊师利菩萨，文殊师利菩萨是七佛之师嘛哈，自言文殊菩萨说哈，我于过去哈，因观佛故哈，观佛啊，我们有观无量寿佛经嘛哈，还有念佛阿弥陀经哈，经得一切种子哈，是故一切诸法哈，般若波罗蜜、甚深禅定哈，乃至诸佛，皆从念佛而生哈，佛。念佛的话可以得到甚深禅定，可以得到般若波罗蜜，好，一切的诸甚深的佛法，还有成佛乃至诸佛，皆从念佛而生。 好，然后在第十四个哈，那这是印光大师讲的啦，十方世界唯此最为超胜的念佛法门，一切修持法门唯此最为一修，而且功德最大哈。这个唯此最为殊胜哈，唯此最为殊胜，这个唯此就是念佛了哈，这个唯此最为殊胜，唯此就是念佛哈，这里讲的那个唯此是念佛，念佛最为殊胜，一切修持法门哈，唯此最为一修，唯此念佛法门最容易修啊哈。怎么容易修呢？像我现在念南无阿弥陀佛，哦，现在也是修行哈。好，这是第十四个重点，功德最大哈，功德最大，一切修持法门，这个是最容易修的。然后十方世界念佛法门最为殊胜，好，最为殊胜哈。一切的诸法，
第十三点呢，一切的诸法哈，皆从念佛而生哦，乃至诸佛也是从念佛而生的哈，所以这个非常非常重要。好，我们看第十五个重点，切不可以凡夫外道之见呢，妄生猜度，为净土种种不思议圣妙，很殊胜的啦，很微妙的啦哈，皆属预言啦，譬喻心法都是心里面讲的啦哈，那个只是预言而已啊，没有实境啊哈。非有实境，若有此种妙知妙见哈，便是往生净土实义，其害甚大，不可不知。所以到底有没有西方极乐世界啊？非有实圣，非有实境，非有实境，不是有这个实在境界哈。如果有这种想法的话，这个是邪知妙见哦。反过来讲，就是真的有西方极乐世界这样哈。极乐世界是我内心自信的引线哈。所以说，阿弥陀佛第十六个重点。弥陀乃我心中我自信嘛哈，自信的佛，我乃就是我的真如本性，跟我跟阿弥陀佛合一就对了哈。我心中的佛是我阿弥陀佛，啊，我乃阿弥陀佛心中的众生，心佛众生，心佛众生合一就对了哈。凡圣天书者，为什么跟凡夫跟阿弥，我是凡夫，阿弥陀佛是圣人，怎么差这么多啊？由我可以锐一向迷背，就是迷背的哈，就是在六道轮回里面打滚的哈，所致的哈。好，第十七个重点，念佛意思最要在了生死，我们就是要了生死嘛哈，我们就是了生死的哈，生死之苦，就是娑婆世界事实上是很苦的啦哈，西方之乐就是这个是像移民理论里面的移民政策里面的推拉理论的哈，推。就是娑婆世界是很苦的，拉极乐世界是一种拉力嘛哈。有如此信愿二法，当念缘聚哈。信有西方极乐世界，愿就是愿意去嘛哈。自诚恳切，这就是信愿行啊，修行啊哈。如儿子在一母一样哈。啊，这里很重要，阿弥陀有佛力 ，Buddha power， Buddha wonderful power， 法力 Dharma wonderful power， 阿弥陀经。观无量寿经，无量寿经，还有那个大悲咒、往生咒，他们都有咒力嘛，法力，还有我们自心的哈，有自心的智力的哈，信愿、功德力三法缘聚的哈。好，第十八个重点，一故自佛，这个佛是释迦牟尼佛开此法以来哈，一切菩萨、祖师、善知识，皆悉遵行此法，然后以其具足智力跟他自他而立。他的话就是阿弥陀佛会，我们临终的时候，阿弥陀佛会建议我们到往生极乐世界，叫跟那个专门就是靠自己的力量的哈，难跟易哈，西次天，这个西的和呢哈，次这个是次，就是天壤之别就对了哈。念佛三昧宝王论的哈，这个是他在印光大师在念佛三昧宝王论里面。念佛三昧就是一个法王就对了，然后好，第十九个重点，如果我们能够果能具真信切愿，信有西方极乐世界，愿意去，如儿子在思考慈母一样，都设六根眼耳鼻舌身意，净念相续，一念一念这样相续啊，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就是这个四字就是大势至菩萨。楞严经里面的大势至念佛圆通章啊，念自己的自信，观音里面就闻自己的自信啊哈，两重光铺融于一心啊哈，净念相继啊，念自信听自信这样哈，念如来万德洪名，久而久之则集众生业识心，我们的这个凡夫是业识心啊哈，就会转换成如来的那个秘密障，所谓以果地觉为因地心，果地觉就是如来的秘密藏，阿弥陀佛佛号就把它融摄在这个，就阿弥陀佛把它那个果地觉融摄在这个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六个字里面。好，那我们念这个南无阿弥陀佛就是在修行嘛，就是果地心嘛，因为我们还没成佛。好，跟各位嘉宾报告哈，这个就是以果地觉就是指南无阿弥陀佛。这个阿弥陀佛证的那个如来的无上正等正觉，这个就是果地觉的哈。因地心呢，我们就念南无阿弥陀佛，就是
出发嘛哈，出发开始修行这样哈。果地觉为因地心，好、哦，因故得哈因该果海果测因缘。因我念南无阿弥陀佛，因该果海，我就会直接通达到阿弥陀佛的果地觉果测因缘。那、啊、这个南无阿弥陀佛正道的无上正等正觉果地觉测冲通达到了这个，他就是以这个南无阿弥陀佛六个字来摄受十方法界一切众生，所以说果测因缘。好，这个第二十个重点哈，这个阿弥极乐世界来阿弥陀佛测证自性，他悟到了无上正等正觉本具的，他证悟到了阿弥陀佛自己自性本具的佛性哈。然后他这个极乐世界是阿弥陀佛随心所现不可思议称性庄严的世界，故其乐无有穷尽之时起哈，不会乐极生悲。好，就极乐世界是阿弥陀佛自彻悟自心，这个自心就是无上正等正觉三藐三菩提呀，哈，也就是如来藏清净的如来藏，也就是自信，也叫自信。何其自信，本其清净。好，何其自信，本自清净，本自具足。这个自信就对了，佛性就对了哈。那他极乐世界是阿弥陀佛的那个佛性变现出来的，不可思议的称性的。乘性嘛，乘即足迹在这个阿弥陀佛的佛性上面，非常庄严的世界，他的快乐是无有穷尽、哦、不会乐极生悲，哈哈。好，其他的法门、哦、小法大根不须修嘛，大法的话小根修不起嘛，哈、哦，为之 only、哦、这个净土法门三根普被大中小全部收了哈、哦，立顿全收就对了，观音上之。上智就是一生不处的观音菩萨，大智是菩萨、文殊菩萨、普贤菩萨，不能超出其外。因为观音四智都是念佛的嘛，哈，都是极乐世界辅助阿弥陀佛的嘛，哈。阿弥陀佛涅槃以后，就换观世音菩萨成佛；观音菩萨灭度以后，就换大势至菩萨灭成佛。啊，文殊师利菩萨、普贤菩萨，哈，不能超出其外。下者忤逆十二阿鼻种性，要掉落到阿鼻大地狱去的那些人，哈。亦可欲入其中，好，也可以修这个净土法门，就是立顿全收了，好，上中下全部收就都可以修行。好，第二十二个，假如释迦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不开这个西方极乐世界净土法门，末法众生哈，即欲欲即生了，欲即生了那个生这个。想要这个了生脱死哈，绝无期望矣哈，没有可能的，没有可能性 ，impossible 哈，末法众生想要了生脱死哈，岂不可能而待己？然此法门如是广大哈，如是广大，而他的修法又很容易，像我这样念南无阿弥陀佛，好，这也是修行的哈。由此之故，非素有善土净土善根。变难地性无意义哈，就是说，像如果各位嘉宾相信有这个极乐世界的话，那就恭喜你的哦，你就素食有善根。那如果不太相信也没关系，慢慢培养哈，修虎修慧这样多听就会慢慢相信了，这样哈，多研究。第二三个重点，这个西方极乐世界净土法门哈，以果觉为因心，果觉为因心就是那个果测因缘的哈，果测因缘。果觉啊，这个果是哪一个果？就是阿弥陀佛正道的无上正等正觉，那个梵文叫做三藐三菩提呀，三藐三菩提呀，哦，三藐三菩提呀，为因心，就是把这个果觉融摄浓缩在这个南无阿弥陀佛的佛号里面，全体是佛境界，好、哦，全体是佛，所以那个南无阿弥陀佛哈、哦，都是佛的境界，西方极乐世界也是佛的境界。为佛与佛乃能究竟的哈，非彼诸人智所能，就是我们人世间的智力没办法思考到这些现象的哈。好，第二四个重点哈，印光大师的这个他的对净土法门的这个认知啊哈，他的观点就是说哈，阿弥陀佛哈，他的那个大烦恼小六个粗重烦恼，还有所有的烦恼哈，无明都断尽了哈，烦惑哈。就是无名，就是烦恼就对了哈。福慧具足，有福报又有智慧哈，心包太虚哦，他的自信包太虚了哈。量周法界者乎？好，故华严经云：佛身充满于法界。阿弥陀佛的佛身，当然不止
每尊佛的佛身都充满法界的哈，就是不会互相这个包摄在一起这样哈，普现一切群生众生之前的哈，随缘感护，迷不周哦，迷不就复复得正，都阿弥陀佛会，我们只要念佛的话，他就会跟我们感应道交，打电波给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马上就知道，而恒处此菩提座，西方极乐世界的菩提座，故知遍法界感。遍的法界感，哦、阿弥陀佛，看他可以感应到整个法界，遍法界印。然后呢，我们有求他必应就对了。佛，但是事实上哦，佛时未曾起心动念哦，这个很重要哈、哦。他去印遍法界印，他这个印众生的需求的时候，想生众生想往生极乐世界，他去接引他哈、哦。他说哈、哦，佛时未曾起心动念有来去向，好、哦。没有来去向，他没有来去向，好，为什么呢？因为他整个心都是把整个这个心，他的自信都包含整个太虚，那个太虚的哈，他的那个自信呢哈，遍满了整个法界，所以他不需要起心动念，他也没有来跟去，为什么呢？因为整个法界都是包含在他的自信里面的哈，在这个这种状况之下，能令缘所众生想去极乐世界的众生哈，见其来此接引。以往西方也，所以阿弥陀佛建议我们往生极乐世界，并不是说阿弥陀佛从那个坐莲花从极乐世界飞过来，不需要。为什么呢？因为他那个阿弥陀佛的那个佛性呢，哈，这里有提到阿弥陀佛这个整个极乐世界，哈，整个极乐世界是那个阿弥陀佛他的自心所现的不可思议的庄严世界，哈。就是整个极乐世界是阿弥陀佛这个心哈、啊，就是他的佛性，他的自信哈、啊、变现出来的，好、哦，所以他变现整个极乐世界，还有变他的这个心哈、啊，包含了整个所有的十方法界，一切的法界这样，佛身遍满于十方法界，普现在一切众生前，所以众生想往生极乐世界的话哈、哦，事实上阿弥陀佛未曾起心动念，为什么呢？因为他整个心就把这个十法界包摄在里面的，也未曾起心动念，未曾有来去向，好，好，所以我们其实看到阿弥陀佛来接引哦，事实上临终的时候了，阿弥陀佛未曾起心动念，他没有来，好，也没有去，因为整个法界里面哈，他的自信遍满了整个法界，量州法界是什么意思呢？量州法界就是阿弥陀佛的佛性自信啊，遍满了整个十方法界，所以我们临终看到阿弥陀佛来接引我们哈、啊，事实上阿弥陀佛没有起心动念，也没有来去向。好，第印光大师讲的第25个重点哈、啊，当今之事哈、啊，哇，这句话讲的非常好，重视已经成正觉，我们修行哈、啊、有实性、实住、实行。十回向、十地等觉、妙觉、妙觉、妙觉的正觉哈，古佛示现哈，绝不令于敦伦敬奋及注重净土法门外，别有所提倡也。这个英文大师他讲话就是很这个很震撼人心的、啊、哈，即便是古佛再来示现人间世间成佛哈，他也不会说在敦伦敬奋及注重净土法门外哈。别有所提倡也，好，别净土，就是说他不会说在除，他就这个古佛来人间就讲两件事情，一个敦伦敬奋，一个提倡净土，他不会在别的地方提倡别的法门，他会不会提倡密教？可能是稍微带一下咒语这样，哈，不太会给你鼓励说一直修密这样，哈。如果这个密宗的上师仁波切他一直给我们灌顶传法，但是。就是不介绍西方极乐世界的法门，这样的话好不好？这样的话好像也不符合印光大师第25点的观点哈，因为这个仁波切跟上师还不一定是古佛嘞哈，即便古佛来的话，他就讲两件事情，一个是敦伦敬奋，一个是提倡导净土法门。那禅宗呢？达摩祖师是现在这个民国清末明初的时候哈，达摩也不讲禅的啦，一当以赞佛。以藏佛力法门而为训导，时节因缘，实为根本。达摩祖师如果诞生在清末明初的话，他不会再叫我们修禅的，他会叫我们修这个净土法门。哇，这个印光大师讲的实在是，很幽默又 很,
又很，就是说，一方面很幽默的哈，很幽默这样，就冷笑话就对了哈，很幽默，然后又很恳切哈，劝导我们念佛求生极乐世界哈。达摩祖师再来的话，他还是叫我们修行念佛法门哈。钟克巴如果诞生在这个明末清初呢，他还是叫我们修持念佛法门哈。这就是古佛再来的话，就是做两件事啊。第一个，他提倡多轮敬奋；第二个，就是提倡净土法门了哈。好，26个重点，执意哈，真信切愿哈，信有极乐世界，切愿好，愿意往生极乐世界啊，念佛求生西方足矣了哈。你这读遍了这个《大藏经》哈，《经律论三藏》哈，也不过是就为了成就此事而已啦。就是说，你即便读遍了那个。是大藏哈，大藏经啊哈，大藏经有100多册嘛哈，我们给它浓缩成经律论哈。经的话就是三藏嘛，经藏、律藏、论藏。经的话就是 Sutra Pitaka Sutra Pitaka 梵文的哈 Pitaka。律藏呢 Vinaya Pitaka Vinaya Pitaka Pitaka。论藏呢 Abhidhamma Pitaka Abhidhamma哈 Pitaka Abhidhamma Pitaka 好，就是我们即便是把那个这个印光大师26个重点，就是说哈，即便是啊哈，纵饶读尽哈，纵饶饶啊，纵饶，即便哈你纵饶饶纵饶。读遍了这个经律论哈，也不过就成就我们要念佛求生极乐世界这样了哈。好，即便读尽了经律论里面的密教的经典、禅宗的经典，也就不过是成就说叫我们要有真信切愿念佛求生极乐世界了哈。好，所以三藏12部经典里面最强的一部经典是哪一部经？迷你的那个无量寿经就是《阿弥陀经》了，也就是。无量阿弥陀经啊，大版的那个大部头的阿弥陀经就是无量寿经了、啊、哈，就是即便读尽了经律论哈，也不过成就此事哈，念佛求生极乐世界这样哈。好，第27点哈，27个重点，若肯修持啊，这个净土法门，求生西方极乐世界，尽未来际做一切众生的大导师。像我现在是做这个景大的教授啊，我如果成佛以后啊，好求生极乐世界，十方法界一切的大导师啊，哈，岂不伟然大丈夫、大教授、超级大教授吗？哈，他的意思是这样的哈，求生极乐世界哈，人天导师的哈。第这个28，印光大师第28个重点，须知这个念一句南无阿弥陀佛哈，持之极己哈，就是持到了非常专心，这样一心不乱哈。成佛都有余啊，将未念阿弥陀经念佛者，便不能灭定业乎？我们常常讲说，定业不可转，因果不可转啊，定业不可转，因果报应，因果报应是没错，善有善报，恶有恶报，因果报应是没错的。但是呢，这个就像研究方法里面的自变相是因，当然会得到这个果，善有善报，恶有恶报哈。那就恶报里面哈，恶因可不可以把它转变成不报呢？把这个恶因把它灭掉呢，可以的，可以的哈。因果报应是绝对的，但是它会有一个中介变相哈。当然，我们就恶有恶报，恶有没有报，不会受到恶报，有没有可能？有，它有一个中介变相，就是什么呢？念阿弥陀经，念南无阿弥陀佛，将为他说念阿弥陀佛念到极致的话，成佛都可以的啊。将为念阿弥陀经，佛说阿弥陀经啊，念南无阿弥陀，便不能灭定业夫，哈。难道不能灭定业吗？可以的哈，定业也是可以灭掉的哦哈。所以各位嘉宾，如果你之前做了一些不好的那个犯罪行为，假设性的啦哈，或者说违反法律啦哈，那当然我们从这个犯罪学的观点，就是重罪是哪些罪呢？这个应该说重大刑案呐、啊，杀人、强盗、抢夺、重伤、掳人入室、恐吓取财，好这些重罪。这些很重的嘛，哈，这些罪可不可以灭掉？可以的，哈。佛法如钱，善在人用啊，哈。这个佛法就像钱一样啊，善在人善用啊。如有钱，则何事不可为？对啊，真的是有钱，有钱就是有钱的话，
哪件事情不能做呢？汝能专修一法，何求不得？你专修一个西方极乐世界，哪有求不得的？起区区此此咒，这应该是往生咒了。念此经，阿弥陀经，得此功德，不得其余功德乎？其他功德都是可以的啊，哈，就还可以灭定业就对了。好，这念佛的话，可以让我们就是变得人生很富贵就对了。偶遇大师云的哈，得生与否，我们能不能往生极乐世界哈，全凭我们有没有相信西方极乐世界，愿不愿意去的哈，这就是拉力 （poor power）。品位的高低，因为有九品嘛哈，全由持名的深浅。此千佛出世不易，不会变更的铁案也了哈。能不能往生极乐世界啊？是到底就是我们相不相信真的有极乐世界，愿不愿意去？哈，得生与否，全由信愿之有无，品位之高下，全由持名之深浅。哈，一千佛出世的话，都没办法改变这个铁案的哈。这个铁的话，恐怕铁都会生锈啊。这个恐怕要改成钢案比较好。能信得及，许汝西方有份呐、啊！如果你能相信啊，这高少林居士大菩萨，你如果能够信得及的话哈，许汝，我保证你往生西方极乐世界有份呐、啊！好，好，那我们看印光大师开示的这第三四个重点：凡持经持咒啊，礼拜忏悔的、啊，救灾济贫种种慈善功德哈，修密法的、灌顶的哈、禅坐的哈，反正就是这里有救灾济贫哈。皆须回向西方极乐世界，切不可求来生人天福报，亦有此心。这个就是拉力嘛，你不想去的话就没办法了哈。切不可以求来生人天福报哦哈，切不可求来生人天福报哈。这个印光大师还有慧律法师常常讲的哈，念佛福报是非常非常大的，可以成佛的。结果你求来世的话，你要比王永庆有钱一千倍，哇，这个。是有可能的、啊哦、真的念佛的福报很大。问题是呢，你这个就是很可惜的，你就是念佛成佛，就是这个就像无上的这个、世间上地球上最贵的这根珍贵的珠宝，结果你拿这个最珍贵的珠宝去换一颗棒棒糖，哇，好可惜。好，第三是一个重点，佛，两千多年前的释迦牟尼佛教人念佛求生西方极乐世界，是为了人哈现身能够了生死的哈，了生死的哈，了生死。好，我们看到第三十一个重点，如果为了求来生的人天福报哈，就是违背纪律的哈，如将一颗举世无宝的宝珠啊，这个印光大师也这样讲，那个文殊讲堂的慧律法师、慧律和尚也常常这样讲哈，你将一颗举世无价的宝珠啊，换一颗糖吃。岂不可惜？好，岂不可惜？哦，就是还是要，就是求来生人天福报，违背佛法哈、哦。我们不管是这是佛教的，这个是印光大师的观点的哈、哦。释迦牟尼佛教的念佛求生西方哈、哦，他说这个是三十一个重点的哈、哦。若求来生人天福报，违背佛教哦哈、哦，求人。那我们有时候夫妻感情非常好啊，老公，我下辈子来再跟你当夫妻；老婆，我下辈子再跟你当夫妻；老妈，我下辈子再跟你当母子；老爸，我下辈子再跟你当妇女，好不好？绝对不好的。好、哦，这个就是什么呢？求人生，求来生人天福报，违背佛法。好、哦，这个就是违背佛法的哦，呵呵，违背佛法的。好、哦，好，第三十二个重点。不肯回向往生哈，则所得世间福报，反为下列哈。这个印光大师常常讲的哈，这个你不过如果我们念佛修行种种的功德，不肯回向往生极乐世界，所得的人天福报反为下列，而心不专一，往生便难决定矣哈。第三十一个点讲的最好嘛，求来生人天福报哈，违背佛法哈，求来生的人天福报。这个是违背佛教的教律哦。好，继续跟各位嘉宾报告印光大师的第三十三个重点哈。他所以说求生西方是比求生来求来生哈，下一次来做人更容易的哈。藏佛的佛力来加批宿世恶业，所以那个我们的宿世恶业到底可不可以消掉哈？恶有恶报，我们可不可以让我们之前所做的无始劫以来所做的种种恶业恶报，可以把它消掉？
不要受到恶报，可以的哦。理论上是不可以的哈，理论上不可以，但是例外有。藏佛的佛力加批的话，宿舍恶业容易消。哇，这个恐怕要把它用呵呵，那个可不可以不受报？可不可以不受报？我们之前所做的种种的恶业，可不可以不受报？好，这个很多人争议的哈，这个很多争议。我们看一下印光大师的观点呢哈，印光大师的观点，佛力加批故哈，佛力加批故，阿弥陀佛的佛力加批故哈，宿世的恶业哈，事实上是可以消掉的哈，众未能消尽哦，到变成零，以阿弥陀佛神奇的那个佛力哈，我们不用受报。哦，不用受报哦，这是印光大师的观点哈、哦。所以恶有恶报是通则通说啦，恶有恶报，恶做恶业哈、哦，不一定会有报的哈、哦。它假设性的，我们念佛的话哈、哦，阿弥陀佛佛力给他把我们的恶业把它灌放大光明，消掉我们的恶业哈、哦，是可以消掉的哈、哦。好，第三十四个重点是说阿弥陀佛有佛力不可思议的哈、哦，阿弥陀经。无量寿经观无量寿经呢、啊，哈，这个法力呢，阿弥陀佛的法，这个法力就是佛法哈，力量也是不可思议，自信功德力也不可思议哈。我们本人每个人都有佛性呢、啊、哈，这个叫自信功德力不可思议。所以有佛力、法力、智力，佛力加法力加智力就可以往生极乐世界了哈。若无没有不相信极乐世界，不愿意去哈。若无信愿念佛的自诚心则无有发现。那反过来讲，我们真信切愿，真信信有极乐世界，愿意去极乐世界，这样来念南无阿弥陀佛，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得到三种力量，一个是佛力，第二是法力。念大悲咒它也有法力哦，大悲咒念往生咒也有法力，还有自信功德力。好，如果我们信愿念佛的话，那这个可以得到佛力，可以得到法力，可以得到自信功德力的加持。然后呢，有自诚求生西方的心哈，这三种不可思议的大威神力哈，其显现。这三种不可思议的大威神力就是佛力会显现出来，法力会显现出来，自信功德力会显现出来哈。如乘大火轮，又遇顺风，不离当念，即生西方。到往生西方是很快的。不离当念这个念头，我南无阿弥陀佛，不离当念就马上往生极乐世界了哈。好，这个三十五就是说，这个极乐世界有上上品到下下品，还有一个边地就对了哈。啊，边地里面哈，他说这个、花中十二大劫哦，在十二大劫才开，然后以再生罪业重而善根浅，因为他罪业很重，然后善根很浅，所以在边地，边地十二大劫花才开。这样的话哈，花开是最慢的。然这个人在这个花里面哈的快乐，比三禅天禅坐三禅天还快乐。他说人世间的快乐，三禅是最快乐的。又有什么欠夫呢？即便往生到极乐世界的边地也是非常好的哈。十二大劫才开，花中十二大劫才开哈。这个我要再稍微确定一下他这个十二大劫。好，各位嘉宾好。那我刚才查一下资料，这个十二大劫哈，这个应该是下下品的啦哈，下下品的，好，极乐世界里面的那个下下品，这个是净土专辑这个网站哈，他说下下品纵使得生要住胎十二大劫哈，是九品里面花开的最慢的哈，一般人都以为说跑到那个下下品往生极乐世界下下品那个花十二大劫才开，这个是极乐世界中的最底层哈，这个是说十二大劫才开嘛哈，啊那个也有一个定弘法师他说下下品要十二大劫在莲花中是如何度过的哈，所以说我们就可以知道说这个印光大师里面讲的这个十二大劫啊，第三十五个重点哈，抱歉我再更正一下，其在花中第十二大劫就是下下品的哈，就往生到极乐世界下下品莲花要十二大劫才开。他就以再生的时候还没有往生的时候罪业很罪孽深重了哈，善根很浅，所以他花开得很慢，十二大劫再开。但是这个罪业深重的人往生极乐世界下下品也是大菩萨哈，他在这个莲花里面哈的快乐也胜于三禅天哦，世间的快乐三禅天最为快乐，又有何欠乎？即便往生到极乐世界下下品也是很棒的，有什么遗憾的呢？好，那我们看一下第
36个英文大师的第36个重点哈，得胜与否就是要凭我们的信愿的哈。然后那个品味，它因为极乐世界有九品嘛哈，从上上品到下下品哈，这个就是看我们持名持诵这个南无阿弥陀佛的功力的深跟浅了哈。好，第37个重点哈，我们要以信愿为先导哦。这个净土法门就是要信有极乐世界，愿意去嘛哈为先导，然后呢正念佛为正行，信愿行三乃念佛法门的重要，就是净土法门就是信愿行，第一个真信有极乐世界，愿意去极乐世界，行就是念南无阿弥陀佛，有行无信愿，有行有念南无阿弥陀佛，但是不想去极乐世界，不能往生啊，但是他来世一定是做那个做这个大医生、大教授、大总统绝对没问题的大商人。有信愿无行，也不能往生。有信跟愿啊，但是不念南无阿弥陀佛，也不能往生。信愿行三，具足无缺，决定往生。好，所以我们不管是修密教、修禅宗、好、哦、修唯识学，修到最后还是要加念一下南无阿弥陀佛，然后回向往生极乐世界会比较好。因为这里你看哈、哦，有信愿，但是你就不念佛也是不行的哈、哦。有信有极乐世界，愿意去，但是你就是不念阿弥陀佛，好、哦，这个也是不大好的哈。哦无醒的话也不能往生哦。好，我们看一下印光大师的第38个重点。开示的印光大师开示的第38个重点：若或事物端多端啊，哇，这个是大生意人啊，很忙，大医师、大政治家，略无闲暇哈。那怎么办呢？就早晨刷完口、漱口以后哈，早晨灌漱壁，灌就是灌洗嘛，洗脸。素日刷牙，毕以后哈，有佛礼拜三佛，礼佛三拜。那、啊、没有佛怎么办？正身合掌念南无阿弥陀佛，尽一口气为一念。好，那我 demo 一下哈 ，demonstrate 那个 demo 一下，先呼一口气，吸一口气啦哈，然后念一口气这样为一念哈，怎么念呢？先吸一口气。南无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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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无阿弥陀佛。那这样叫一念，好，再吸第二口气，第二口气，好，然后再念南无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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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是第二口气。念到十口气的时候，他就是念小净土文，然后就是念一个回向偈就对了。就是如果时间更没有的话，就是这样念就可以了。愿以此功德回向极乐世界啊，愿弟子临终的时候生无病苦，往生极乐世界。或者说念这个愿生西方净土中，然后念毕礼佛三拜即退。如果没有佛像怎么办呢？就是弄一个小佛像在自己的桌子前面，这样就可以了哈。好，我们看印光大师第39个重点。好，净念若能常常相继，就是念南无阿弥陀佛，阿弥陀佛，每个念头常常相继，无有间断，自可心归一处。好，如果你浅的话，就得到一心不乱；深的话，就念佛三昧这样。好，三摩地，也就是念佛三昧了。就正定哈，正定正受，正定哈，心就安住在佛号中，不护外持。好，所以我们就是这个念佛，就是要一念一念都很清楚这样哈。然后，如果是刚好在忙其他事，也是可以闪念就对了，闪念哈，边做事边念也是可以的，也是非常大的功德。好，接下来跟各位嘉宾介绍印光大师的第40个重点。他说，修习净土就是念佛哈，随分随力的哈，不必一定要摒除外缘的哈，可以边做事边念啊。好像孝子在思念他的那个慈爱的母亲啊，然后好色的人在思大美女一样啊，就虽然日用好忙好忙好忙，然后这一念哈、哦，故无时或忘也哈、哦，不会忘掉这个南无阿弥陀佛这一句佛号。修净土的人也是啊哈、哦，平常在可以我们就是经营我们自己的事业啦、学业啦、工作啦哈、哦，一方面念佛都可以的哈、哦，所以这个叫修习净土。随分随力的不必一定要摒除外缘这样。好，
好，再来看一下印光大师的第41个重点。他说：“哈，我们修行净土的人，哈，看一切人都是大菩萨哦，唯我一个人实是凡夫哦，哈，就是一切的人，我们所接触到的一切人都是大菩萨，只有我一个是凡夫这样哈。你如果能够依我印光大师所说而行，哈，决定可生西方极乐世界，哈，这个就是修忍辱行嘛，哈，修忍辱行还有布施。好，第42个重点，哈。”凡修西方极乐世界净业者，哈，第一必须严持境界，哈，要说好五戒哦，不杀生、杀盗淫妄酒都不能触犯，不杀生、不偷盗、杀盗淫、不邪淫、不妄语、不喝酒，哈，不吃槟榔。第二必须发菩提心，所谓的菩提心呢，就是这个菩提心最好解释的方法就是说，愿一切众生都成佛了，哈。第三必须具备具真。信切愿，哈，真信切愿，真信就真的相信有西方极乐世界。切愿，我这个愿意去极乐世界的愿望是非常恳切的，哈。戒为诸法之基础了，哈。戒，哈，戒律非常重要啊，哈。菩提心为修道的主帅，菩提心就是愿一切众生成佛就对了，哈。一切众生还有包含我要成佛，信愿为往生的前导，哈。信有极乐世界，愿是愿意去这样，哈，为往生极乐世界的前导。前导，继续跟各位嘉宾介绍印光大师第43个重点。好，他说那个念佛法门啊，以信愿行三法为宗，信相信有西方极乐世界，愿意去极乐世界，行就是念佛嘛，以菩提心，菩提心很重要，菩提心为根本，菩提心就是愿一切众生都成佛，以四心做佛，是心是佛。我们这个心啊，在念南无阿弥陀佛的话啊，这个心，我们的自信心就是本，我们就是佛了。为因该果海，因该果海就要是心做佛，是心是佛，这叫因该果海。果测因缘的实义，果测因缘就是阿弥陀佛把他的那个正道的无上正等正觉，三弥亚三不达亚，无上正等正觉的自信心、自信佛性哈，把它浓缩在。一颗小药丸，这颗小药丸叫南无阿弥陀佛，这叫果测因缘的哈。兜摄六根，六根是眼、耳、鼻、舌、身、意的哈。净念相继哈，为下手最切要的功夫哈。净念相继的下手最切要的这个，我们要如何下手呢？如何入门呢？就是净念相继，兜摄六根好。然后印光大师第44个重点哈，44个重点。不论诵何经、持何咒，均需念佛若干声回向哈。不管是诵什么经、持什么咒了哈，接受哪个法师仁波切的灌顶哈，都最后都必须要念佛回向若干声回向。我们如果只接受灌顶，我们只接受持咒不念南无阿弥陀佛，好不好？这样不好，为什么呢？因为西方极乐世界的教主还是南无阿弥陀佛哈，方和修净业的宗旨哈，就是要念佛若干声的哈，念个十声也可以啊哈。好，接下来跟各位嘉宾介绍第印光大师的开示录里面的第45个重点。大扎以这个印光大师很称赞这个净土法门，这是伟大的净土法门啊。四心做佛，四心是佛，四心做佛。当我们念南无阿弥陀佛的时候，我们这个自信心就是佛了。直指人心者，这个念佛不是，那个禅宗不是直指人心吗？犹当训其特。这个禅宗说直指人心，对不对？跟这个念佛，我现在念南无阿弥陀佛，好，四心做佛，南无四心做佛嘛。我这个心，我的自信心，我这个心哈做佛，念南无阿弥陀佛，我可以认为我这个自信心就是佛了，我就是佛了，好，我的心就是佛了，念念即念念佛，即念成佛。当我念佛的时候，我就是佛了。我这个念头。当我念南无阿弥陀佛的时候，我就成佛了。这样，但是我下一秒的话，我又想其他事，又变成凡夫了。这样，所以变成说佛凡夫，凡夫凡夫佛，凡夫凡夫凡夫佛哈。然后我们要把那个凡夫的那个时间把它缩短，这叫净念相继的哈。好，接下来看印光大师的第46个重点：偏圆顿见一切法。这个是有一些比较就是不是那么圆满的，然后有一些佛法是很顿的，像禅宗是。见好，密教也是的哈，是顿中的，也是圆满的哈。一切法无不从此法界流，都是从这个西方极乐世界净土法门
变现出来的。大小全始，哈，一切的修行，哈，无不还归此法界。好，就是说一切的佛法，一切的佛法的修行法门，都是从西方极乐世界这样流出来的。然后一切的修行法门，最后还是要回归西方极乐，回向西方极乐世界，求生西方极乐世界。这样，好，好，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印光大师第47个重点。他说：“九界众生离世门，哈，离开了这个西方净土法门，哈，尚不能圆成佛道，没办法成佛。十方诸佛舍此法，下不能普济群蒙。十方诸佛，如果你舍弃了这个西方极乐世界净土念佛的法门，哈，没办法来普度众生，哈。所以，即便我们成佛以后，哈，我们要度化众生，也是要劝导众生念佛求生极乐世界，这样，好，好。”我们接下来看一下印光大师第48个重点。所以九界玄规呢，除了佛以外的九界玄规，十方共赞，十方法界的众生诸佛都共赞西方极乐世界净土法门，千金并产，万论一万个阿比达玛皮塔卡，万论均宣净土法门，诚可谓一代十教之集坛，一代十教之集坛，集坛，集坛就是最顶，就宇宙无敌霹雳最强的教法，就是西方极乐世界净土法门，一圣无上的大教也。一圣，这大圣无上的最顶尖的、最顶级的那个教法，就是西方极乐世界无上的大教，它是一个大圣法门。然后呢，没有所有佛释迦两千多年前、2500年前，释迦牟尼佛诞生在印度，他讲的这个佛教的法门里面，净土法门是最顶级的、最殊胜的、最无上的，最无上的法门。这样，好，接下来我们介绍印光大师第47个开示录里面的第49个重点。切闻，我印光大师，认为呢，这个净土法门，乃就近唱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本怀的法也。2500多年前，印那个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为什么会诞生在印度？他就近的本怀就是要介绍西方极乐世界的，高超一切的禅宗、教宗、律宗，统摄一切的禅教律。净土法门跟禅宗比起来，净土法门高超；净土法门跟教宗、跟这个其他的教法比起来，华严宗、天台宗、唯识宗、法相宗，还有那个三论宗，跟这些还有小圣的佛教比起来，净土法门比他们还高超。净土法门跟律宗比起来，净土法门比较高超；净土法门跟密教比起来，净土法门比密教还高超。好，就是这样。好，接下来跟各位嘉宾介绍第50个重点，印光大师开示录里面的第50个重点。事关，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华严经，在这个三藏经律论里面，华严经是经王。好，幕后一早，他有一个普贤行愿品嘛，普贤菩萨善财童子53参，参到普贤菩萨以后，普贤菩萨叫他念佛求生极乐世界。哈，华华经奥典，哈，妙观全经，闻即往生的，哈，为其等觉，哈，等觉接下来就是妙觉了嘛，哈，就是一生补佛，等觉就是一生补处了，哈，千经万论，万论，哈，处处指归西方极乐世界净土法门，由来，有来也，哈，文殊发愿普贤劝进，哈，文殊发愿求生极乐世界，普贤劝进这个华藏世界里面的41位法身大士求生极乐世界，普贤劝进善财童子求生极乐世界，这样，哈，所以这个净土法门就是这个高超一切的禅教律。好，我们看一下第印光大师第51个重点，哈。他说：“这个释迦牟尼佛，哈，他在这个印度里面讲了这个，他讲了这个所有的这个佛法的修行法门，哈，全部都是那个念佛法门的注脚也，哈。本文是什么？我们这个本文就是念佛法门，最重要就是本念佛法门，其他的所有的那个宗派，哈，都是他的注脚，都是来补充念佛法门的，都是要来补充念佛法门的。”主菜就是念佛法门，其他的就是那个小菜就对了了，哈。好，接下来跟各位嘉宾介绍一下印光大师开示录里面的第52个重点。一句者，
信愿行，就是西方极乐世界净土法门的根本核心，就是一句话，就是信愿行，信相信有极乐世界，愿意去极乐世界，愿意念南无阿弥陀佛。你如果不信的话，你没办法起你的那个真切的大愿。你如果不愿意去极乐世界的话，你不会不足以导行，你就不会念南无阿弥陀佛。然后呢，如果你不持名妙行，不足满所愿而正所信，你如果不念南无阿弥陀佛，你就没办法满你的愿望要去极乐世界，也没有证到你相信的极乐世界。好，所以净土的一切经论皆发明此旨，就是信愿行，真信切愿，然后呢，恳切的念南无阿弥陀佛。好，各位嘉宾好，继续跟各位嘉宾介绍第53印光大师开示录里面的第53个重点。他说：“若非业尽勤空，业就是我们所造的种种恶业的哈，还有那个七情六欲勤空了哈，断惑正真，断惑正真，惑就是烦恼，六种根本烦恼：贪、嗔、痴、慢、疑、恶见、邪见。好，恶见、邪见就是六种根本烦恼哈，你把它断掉，则无出此三界之妄。三界、欲界、色界、无色界哈，就是六道轮回就对了哈。则呢，唯有这个念佛求生极乐世界哈，但具真信切愿，然后呢，持佛名号，真信信有西方极乐世界，信有阿弥极乐世界的教主阿弥陀佛正在讲经说法，愿意去哦，这就是移民理论里面那个拉力啦 ，pull power 哈，然后持佛名号。可仗佛持力，仗这个阿弥陀佛的持力往生西方，那往生到记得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就入佛的境界了哈，同佛受用，哇，这个非常重要。往生西方以后就进入佛的境界了，同佛受用哈，无量光、无量的光明、无量的寿命，凡情圣见二皆不生，凡夫啦、还有圣人呐、哈，只要是你如果没有跳脱六道轮回的。圣见，如果你不信这个西方极乐世界净土法门的哈，都不能生，乃千文万当万不漏一的特别法门也，实当末法，舍此无数矣哈。实当末法哈，这个念佛求生极乐世界是千文万当了哈，千文万当，然后万不漏一啊哈，特别法门，净土法门是特别法门啊哈，然后在这个末法时代哈，这个如果我们修行人没有修这个净土法门的话，没有其他方法可以跳脱生死轮回。好，那我们看一下第54个印光大师开示录里面的第54个重点。诸佛如来是法界身，佛哈他是法界，他有法身嘛哈，他有三身啊哈，法身入一切众生心想中，是故汝等心想佛时，汝等就是我们心在念佛的时候，南无阿弥陀佛，四心就是佛有32相嘛，80随心好，四心作佛。当我们在想佛的时候，在念佛的时候，四心是佛，我们这个心就是佛，佛心。诸佛正遍知海，从心想生。诸佛哈，遍知海，充满了十方法界，心包太虚，量周沙界。从心想生，呼随佛界之缘，我们想南无阿弥陀佛，念南无阿弥陀佛，我们的四心就是佛，四心是佛，四心作佛，四心是佛。若随众生各界之缘，如果我们不念阿弥陀佛，四心作众生，四心是众生力，了此而不念佛者，谓之有也。当我们随这个众生的戒的时候，地狱恶鬼畜生天人阿修罗的时候，我们这个心就是众生心，四心是众心，众生心。那如果我们缘法界的缘，四心作佛，念南无阿弥陀佛，四心就是南无阿弥陀佛。好，我们看印光大师第55个开示录，念佛求生西方极乐世界这个净土法门，乃以如来万德洪名为缘。万德洪名，它有一万种的功德，当然不止一万种了哈。洪名就是南无阿弥陀佛，即此万德洪名，南无阿弥陀佛。即此万德洪名，万德洪名哈，万德洪名就是南无阿弥陀佛哈。这个佛号乃如来果地所证的无上觉道，如来就是南无西方极乐世界，南无阿弥陀佛，
他果定所证的三藐三菩提亚无上正等正觉的觉道，尤其以果地觉哦，这个三藐三菩提亚哈无上正等正觉为因地心哈、哦，故得应该果海果测因缘哈、哦，应该果海，我们念南无阿弥陀佛，我们直接通到如来、阿弥陀佛的果地的无上觉道，这个阿弥陀佛所证的无上觉道，它会贯彻到我们这一个六字洪名里面。所谓的那个因测果测因缘，就是如来万德洪名，把它浓缩在这个一句的佛号上面。好，万德洪名，南无阿弥陀佛。好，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第印光大师开示录里面的第五十六个重点：净土法门的功能利用超过一代十教一切法门之上。哦，这个要特别留意一下哦。这个西方极乐世界净土法门的功能啊，利用啊，哈。超过一代十教哦，一代超过那个密教哦，超过天台宗，超过华严宗，超过唯识宗，超过律宗，超过密教，超过这个密教里面的四大宗派啊，黄教、红教、白教，还有其他的密教，超过小圣，超过南传的佛教，净土法门的功能利用超过一代十教一切法门之上，以一切法门皆障智力，断惑正真，断掉惑就是烦恼，证到我们的真如本性，方得了生脱死。念佛法门智力佛力，还有加上法力，二皆具足，故得以断惑者速证法身，往生极乐世界就可以具往生到极乐世界，往生到极乐世界都入佛境界，同佛受用，入到阿弥陀佛的境界，同阿弥陀佛的受用，有无量的光明，无量的寿命，无量的神通。好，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印光大师第五十七个开示重点：其法极为平常，念佛求生极乐世界这个净土法门极为平常，虽愚夫愚妇亦得能得利益，智商只有大概五十六十七十，念一念也会。哦，这个很多例子的哈，智商五六十，念一念以后变成那个柯文哲、柯P的智商了，这样很多。而复极其玄妙，哦，众等觉，等觉再就是妙觉嘛。第五十一个成佛要五十二个位次，这是第五十一个位次，等觉菩萨，等觉再上去就是妙觉哈，已经证了四十一破了四十一品无明，证了四十一位的法身了哈。等觉菩萨就是四十一位法身大士嘛。第四十一位法身大士嘛，哈，再来就是妙觉嘛，哈，不能出其范围，好，就是即便是等觉菩萨，他也是念佛求生极乐世界，故无一人不堪修，没有一个人说不能修的，好，下手很容易啊，非常容易，他的 CP 值非常高，用力少，得效速，现在的话讲就是他的 CP 值超高的了，哈。好，接下来跟各位嘉宾介绍印光大师第五十八个重点。念佛求生西方极乐世界，实为2500年前释迦牟尼佛诞生在印度，他讲的一代十教中的特别法门 （special method）， 故不可以通途教理而为判也。末法众生，释迦牟尼佛过世涅槃完以后的500年，前500年是相法，再来就是之后就是末法了哈。我们的福报很浅，福薄慧浅，智慧很浅的哈 ，superficial。障厚业深，我们的障碍很厚啊，我们的业障很深啊，不修此法，不修西方念佛求生极乐世界的净土法门，欲障自利，断掉烦恼，证到我们真如本性，以了生死，万难万难哈，万难万难，万难万难矣哈，障自利来了生死哈，要障自利哈，不修此法，不修西方极乐世界念佛求生极乐世界的净土法门，想要靠自利来了生死哈。万难万难的哈，万难万难你。好，接下来看跟各位嘉宾介绍印光大师第五十九个开示的重点：是知念佛求生西方极乐世界义法，善圣下显，圣人凡夫共修之道了哈，通识课程就对了。若愚若智通行之法，下手很容易，成功非常高，用力少，得效速，以其专仗佛力跟法力的哈。除了佛力以外，我们念南无阿弥陀佛哈，有佛力哈。念阿弥陀经有法力啊，哈，还有智力，利益殊胜，超越长途教道，其人为
愚门学道，我们不修行净土法门，修行其他的各种法门哈。像那个，假设我们要去台北，我们如果修行净土法门，我们就是坐高铁啦，坐高铁，然后停桃园站、桃园、板桥、台北，哦，三站就到了。你修其他的法门，就是像蚂蚁一样爬那个中央山脉、爬玉山、爬雪山这样，哦，上于高山，念佛求生，哦，就是风帆。扬于顺水，就是这个是顺方向就对了哈，可谓最善形容者矣了哈。就是我们修这个念佛求生极乐世界，就像我们去台北一样了。现在最快的是搭快铁、高铁嘛哈，搭高铁，两站就到了，三站，一个是桃园站，第二是板桥，第三是台北，好，最快的高铁。那你修其他的法门的话，你就在像蚂蚁一样哈，先爬那个雪山啊。然后中央山脉啊，哦，这样上上下下这样，哈哈，太辛苦了。好，我们看印光大师的第60个开示哈，用那个华藏海中哈，就是《华严经》里面的华藏海中。哦，这个华藏海里面的净土哈，华藏世界里面的这个净土无量哦哈，华藏世界的那个华藏海哈，那个净土真的是很多哈，华藏的那个净土。我们可以打一下哈，华藏海，然后呢那个世界哈，华藏海的世界，它有很多图形呐、啊、哈，很多图形哈，可以看一下。这个是那个灵隐寺哈，它这个有很多那个有很多的这个净土了哈，这个是。第一次听说20重华藏世界，哈，《华严经》里面的这个华藏海的哈，这个是灵隐寺的这一个灵隐寺的这个资料哈，灵隐寺，哈，这是中国大陆的了哈，中国大陆的那个灵隐寺，它这个世界非常多了哈，随便举一个例子好了哈，那个出生威力地界广大名称。智佛好，然后光明照耀界，照哇这个很多了哈，无边妙法光香海水哈，然后20重的那个华藏世界，每一重的世界里面有很多的那个净土了哈，很多这里有个慈明寺也有哦，慈明寺这是台我们台中的那个慈明寺了哈，慈明寺好，慈明寺的这个。华藏，这他这拜这个华严的哈，华严的，还有这个世界品第五哈，普照十方，燃宝光明世界种哈，第十三层哈，他说这个第十三层娑婆世界极乐世界在这一层啊，就是这个这个是华严小百科的哈，人间福报的哈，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有很多的那个世界的哈，有很多的世界，光明照耀世界，超世梵佛哈，还有这个它有很多了哈，它有很多的这个。华严世界里面啊哈，它有这个非常多的这个世界，就是它的那个华藏世界里面哈，华藏世界里面的它这个世界品里面它就有提到哈，这个华藏世界品的哈，华藏世界维基文库里面有，看维基文库好了哈，维基文库哈。好，这个是那个就是介绍这个华藏世界的哈，华藏世界的哈，它有20重华藏庄严世界海哈，这个是佛光大辞典里面也有提到的哈，就是这个华严经里面的那个净土哈，他说这个是
大比的这个网站哈，他说华藏庄严世界海是毗卢遮那如来往昔世界海微尘数里面修菩萨行时一一清净的世界海微尘数佛了哈。这个华严经里面的净土道事实上是非常多的哈，非常多的哈。啊，这个华藏世界海是包含了一切清净跟染浊的世界海啊哈。这个华藏世界海哈。这个是华严专宗，我们一个华严专宗学院的哈，华严专宗学院哈。好，这个是介绍这个华藏世界的这个，它就是华藏世界里面的它的那个华藏世界海里面的那个世界啊，非常多，也有很多的那个净土，好，也有很多的净土。西贝塔汉文大藏经里面哈，它这里也有哈，世界名体字第十五是不是？好，我们看一下。哦，这个是这是华藏世界的哈。他说华藏世界品云哈，此华藏庄严世界有须弥山，微尘数的峰轮所持这样哈，最。在上者名殊胜微光藏，好，殊胜微光藏，好，殊胜微光藏，然后它有很多的这个世界了哈，世界，好，这个是华藏世界了哈，华藏世界，哦，它还有介绍这个刀立天了哈，刀立天宫四周，然后大千世界，还有华藏世界图哈。华藏世界图，哈，华藏世界图，好，所以这里我们看印光大师的开示：华藏海中，哈，它的净土无量了，哈，而必回向这么多净土，为什么要回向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呢？哈，可知往生极乐乃出苦的玄门，非常特殊的那个门路就对了，然后成佛的一个 shortcut 捷径。所以已故从古至今，哈，迄今。所有的禅宗、教宗、律宗、丛林，无不招募持佛名号哈，以求生西方极乐世界的哈。好，这个华严经讲的，就是它是讲给法身大士听的哈。这个无量寿经遍摄除了佛以外的九界的圣凡哈，即以华严论上述特别哈，就是这个无量寿经哈，是非常特别的一个法门哈。假设如来不开此法哈，不介绍念佛求生西方极乐世界末法众生哈，没有一个能够了生死哈。这个是六十一哈，印光大师第六十一个开示的六十一个重点。假设释迦牟尼佛不介绍西方极乐世界的这个净土法门，末法的众生哈，没有一个能够了生死哈，没有一个能够了生死。好。我们看看第六十二个重点哈，这印光大师开示录里面的第六十二个重点，此之法门哦，这个括号是我加的哈，净土法门何堪视作小乘？这个不是小乘的法门了哈，况善财已经证到了第四十一个位次哈，就是一生补佛等觉，接下来就是妙觉了嘛哈，海会悉证法身，这个海会就是华严海会的哈。的所有的菩萨都是证到的那个，都是十住、十行、十回向、十地等觉，哦，四十一位法师，四十一个层级的法身大士，这些四十一个位的那个法身大士，比上求生西方极乐世界，我可以瑞何人师也？我这个算哪一颗葱啊？不屑修习净土法门吗？好，岂但假设我真的不修这个净土念佛求生极乐世界的净土法门，我就是高速慢喘，不是说我动作很慢哦，这个慢就是说我很高慢的、啊、傲慢的、啊、傲慢哦，高速慢喘，那个佛教那个床幡啊哈，就是我那个显得非常高傲，眼睛长在这个头顶上啊、哦，抱歉，长在那个头的后面，直视不仅是长在头的后面呢、啊。直视就是毁谤华严经的哈，毁谤经王，好，毁谤经王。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印光大师里面的这个开示录里面啊，哈，开示录里面
他都是非常推赞这个净土法门的。好，那我们看一下第五，做一个小结。这个他说哈，这个诸佛如来是法界身哈，入一切众生心想中。他说哈，我们这个心想佛的时候啊哈，我们就是像佛一样有三十二相，八十随心好，四心作佛，四心是佛。当我们念南无阿弥陀佛，当我们观想南无阿弥陀佛的话，我们这个心就是南无阿弥陀佛。所以那个诸佛正遍知海，从心想生。呼随这个我们这个观想南无阿弥陀佛，这个随佛界之缘，我们四心作佛，四心是佛。好，四心作佛，四心是佛。好，这个就是念佛求生西方极乐世界念佛法门里面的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理论基础。好，四心作佛，四心是佛。好，四心作佛，四心作佛。好，四心是佛，诸佛如来是法界身，入一切众生心想中。心想佛时，心想佛时，心想念佛，想念南无阿弥陀佛，四心作佛，四心就是佛。好，四心就是佛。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还没有其他的解释哈，四心作佛，四心是佛哈。好，净空老法师的专辑里面呢，他说四心是佛。什么是四心是佛？当我们念南无阿弥陀佛的时候，我们这个心就是佛。为什么呢？四心是佛，是佛是你自心哈。我们本来就是有佛性的哈。佛在华严经讲得很清楚，一切众生本来是佛。好，那个华经里面也有啊，一切众生都可以成佛，一切众生皆有如来智慧德相。这都是四心是佛的意思啦。四心是佛，一切众生皆有如来的智慧，如来的德相，一切众生本来就是佛。好，四心作佛，四心是佛。好，我们看法界佛教总会，他说哈，是什么是四心作佛，四心是佛？如果你能以心来念想佛，就是我们现在念南无阿弥陀佛，或者说我们观想南无阿弥陀佛的这个殊胜的这个三十二相，殊胜的这个相貌，我们这颗心呢，就具足了佛的一切智慧德相。四心在念佛的时候，四心在观想佛的南无阿弥陀佛的时候，我们这颗心，我们的本性就具足了南无阿弥陀佛的一切的智慧，那个福德智慧。好。好，我们看一下圣严法师数位典藏哦，圣严法师净土法门178哈，四心作佛，四心是佛。他说这两句话常常被禅宗的古大德引用，也就是说，当我们的心在观想南无阿弥陀佛的时候，这个时候我们不仅心里面有南无阿弥陀佛，我们这颗自信，我们的真如本性，我们的心性就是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就是我们，我们的心就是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就是我们的自信，这样好。好，什么叫四心作佛呢？这个是佛弟子文库里面的大安法师讲的，我们现前这一念如果是信愿称名，信愿称名，我们就在做佛，信有极乐世界，愿意去极乐世界，用这种大前提来念南无阿弥陀佛，我们就是四心作佛，念南无阿弥陀佛。好，做佛的时候呈现的就是佛的法界，现前这能念的心，我们这个能念的这一颗心，像我可以对现在能够念南无阿弥陀佛，这颗心就是佛心，好，就是佛心，四心作佛，四心是佛，好，四心是佛是自信的，自信就是佛，好，四心是佛，这个是自信，自信佛，好，四心作佛，四心是佛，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还没有其他的这一个这个是喇嘛网，他说四心作佛就是运用什么叫作佛呢？不是去打造一尊佛像啊，是观想，观想把佛的三十二相八十随心好都观想成功。好，我们这个心有这个力量，好，
三世一切佛，一切唯心造，四心作佛。当我们在观想佛的时候，我们这颗心就是佛。好，我们看一下这个大安法师讲的，四心作佛，四心是佛，这是一个很奇妙的这个公式。如果我们的心安住在这个六字洪名，六字就是南无阿弥陀佛，就是等于安住在无上三藐三菩提亚正等正觉的道路上面，安住在一真法界，安住在我们四心就是佛了。这样好，好，那我们看一下这个，这是这个四心作佛，四心是佛，是念佛法门的最高的那个理则，最高理则。好，那我们来看一看，还没有其他的这一个。好，这是道元法师讲的啦。好，他说这是佛教导航里面的文章。四心是佛，就是我们的本性具足佛性。四心是佛，四心这个心是什么心呢？就是佛性，佛性。就是理具的哈，道理上就是每个人都是具有佛性嘛。四心作佛，做就是造作的哈。我们按四相上来观，四相上来观想南无阿弥陀佛，念南无阿弥陀佛，那这叫心作嘛。所修出来的佛，好，就是这个就是佛，我们的心就是佛了。这样好，好。他说：“是故汝等心想佛的时候，这是圣严法师讲的了哈。”我们在想南无阿弥陀佛，我们在念南无阿弥陀佛的话，我们这颗心就是具有三十二相八十随心好，四心就是佛，好，四心就是佛，好，四心就是佛，这样好。好，那我们看看还没有其他的这一个，还没有其他的这一个解释哈，四心作佛，四心。他说是，我们为什么要念佛？这个是 Google Site 的哈 ，Site 点 Google 点 com 他说哈，净土宗念佛的理论的依据是为什么要念佛？是心是佛？我们念佛的话，我们这颗心就是佛，佛就是我们的心的，就对了哈。是心做佛，想佛嘛哈，是心哦，就是这个心就是佛心。好，然后这个阿弥陀佛这个 AMTB 的网站有提到哈，念佛是因，成佛是果。好，念佛是因，成佛是果。好，好啊，这个净空老法师的语音图文检索中心有提到哈，观经云：是心是佛，是心，是心作佛，无人能念的心。我们这一刻，像我可以瑞现在在念南无阿弥陀佛这个心哈。心念即是如来果觉，本来成佛。好，此心此名是心作佛，本来就是佛，又现作佛，当下就成佛了。好，这是直截了当，我本来就是佛了，我现在就念南无阿弥陀佛，就要作佛，我当下就是南无阿弥陀佛，当下就是南无阿弥陀佛，很直接，很了当，很方便，很就近，很奇特。好，这是是心作佛，是心是佛的意思。好，好，这个是他说这个彻悟大师啊，《学佛王》里面有提到彻悟大师讲的四心作佛，四心是佛哈，是念佛法门的最高的那个道理哈。四心作佛，四心是佛哈。为什么会这样呢？因为诸佛如来是法界身，遍入一切众生的心想中哈，所以四心作佛，四心是佛哈。他就是。我们看一下这个 china777.org 哈，我们这一念如果能够信愿称名，信有极乐世界，愿意去极乐世界，用这种大前提来念南无阿弥陀佛，就是在做佛。做佛的话，那呈现的就是佛的法界，现前能念的这一颗心就是佛，心做心事，好，现前能念的这一颗心，南无阿弥陀佛，这颗心，这个就是佛，好。那什么是作佛呢？就是观想佛、意念佛，还有念佛号这样哈。这个就是四心作佛，四心，四心作佛，四心是佛。好，四心作佛，四心是佛。好，那
在这个我们从这个看完网站的一些资料以后，再来看印王大师开示录里面的第54个重点里面，他有提到哈，诸佛如来哦，南无阿弥陀佛，他是法界身，南无阿弥陀佛入一切众生的心想中，是故当我们在心想南无阿弥陀佛的时候，因为南无阿弥陀佛他是法界身嘛，他入一切众生的心想中，是故我们在心想南无阿弥陀佛的时候，这个心就是32相80随心好，是心作佛、哦、那刚才我们从网络上的资料，这个所谓的作佛就是观想佛、意念佛、念佛，是心呢，这个念佛这颗心就是佛、哦、为什么呢？诸佛如来遍正之海、哦、诸佛如来从心想生，呼随佛界之缘，我们想念南无阿弥陀佛，观想南无阿弥陀佛，我们就是缘这个心，就缘在这个法界心系法界哈，系念在这个法界上面哈，然后四心作佛，四心念南无阿弥陀佛，我们这个心念在观想南无阿弥陀佛，我们这颗心念这个自信心就是佛影。如果我们系念众生的法界的话，四心作法界众生，四心就是众生哈，所以我们要常常念佛，念佛是因。成佛是果，念佛是因，成佛是果，这样。好，那净土法门里面，好，这个净土法门里面，常常有提到的就是那个因该果海果测因缘。好，我们看一下印光大师开示录里面的第43个开示：四心作佛，四心是佛。应该果海果彻因缘，这个也是看到这8个字就知道这个是念佛法门最核心的那个理论基础的。好，我们看一下这个法界佛教总会里面的这个宣化上人，他说应该果海在因地的时候就包括这个果地的，好，因地的时候就包括果地，果测因缘，因该果海嘛，因就 包含果了，果测因缘在果的时候就通测这个因，也就是通测这个源头、哦、这部经就是阿弥陀经、啊哦、出发心变成正觉、哦、最初一念的发心念南无阿弥陀佛就成正觉、哦、这8个字、哦、这个因该果海果测因缘、哦、这个我们看一下人间福报的资料、哦，他说：“这个是华严世祖陈观大师的哈，这个他这个他也有提到这个应该果海果测因缘。我们看一下七页佛教书社，这个可能讲的比较清楚一点。他说应该果海，因就是我们凡夫的心，该好、哦、就是心，然后念南无阿弥陀佛哈、哦。那个果呢？阿弥陀佛的果地的大觉像大海一样广大无边。”我们称念一句南无阿弥陀佛，就直接通达到这个阿弥陀佛的果地的那个无上正等正觉。好，好，我们看一下水月阁的首页佛法问答浏览。好，应该果海果测因缘所行的念佛因行，当我们念南无阿弥陀佛这6个字的时候，就能够完整的概括包括了这个未来圆满佛国的功德海。好，念佛的时候就直接通达到了那个南无阿弥陀佛，阿弥陀佛所证的这个圆满佛果的功德海、哦、直接通达到阿弥陀佛的那个果地，这样、哦、好。那我们看看还有没有其他的这个大义文天地、哦、大家义文天地讲得非常好、哦、他说这个什么叫应该果海果测因缘，就是因果是一啦，因果是同时的，同时同处了，因果是同时的，应该果海果测因缘就是因等于果就对了，因果是同时的，同时又同处的，所以我们念南无阿弥陀佛的时候，我们就等于证到了无上正等正觉，好，正觉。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哈，还没有其他的这一个其他的这一个应该果海果测因缘的哈。
好，这里有显密文库里面哈，大安法师他说哈，以果地觉为因地心，果地觉，南无阿弥陀佛，果地正道的无上正等正觉为因地心的哈，净土祖师不厌其烦再三宣说的这个念南无阿弥陀佛求生西方极乐世界的净土法门，阿弥陀佛成就四十八大愿的力量是果地上的功德。好，那果地上的功德哈，他把它浓缩在这个阿弥陀佛这个符号里面，好，这叫做应该果海果彻因缘，好，应该果海果彻因缘，好，好，那我们看看还没有，就是这个学佛印光大师这个学佛网里面哈，以果地觉为因地心就对了哈，以果地觉，好，好，这里有提到徐醒明先生装。专辑文啊，这个写得非常好。所以念佛的人念佛号念南无阿弥陀佛，我们念佛的心是因的心嘛，要想成佛嘛，念的佛号是果海，念佛使因果同时，因中就是无上觉道，好，因念佛的时候就可以得到了无上正等正觉，因中南无阿弥陀佛六个佛号，六字佛号里面就是无上的觉道，好，应该果海就是这个意思，好，应该果海，好，应该果海果彻因缘，好，好，这个就是表示说因果同时啊，因果同时，因果同处，因果同时，因果同处，念南无阿弥陀佛的时候就具备了这一个南无阿弥陀佛的这一个无上的功德，好，这叫应该果海果彻因缘，好，应该果海果彻因缘，好，应该果海果彻因缘，好，今天非常感谢各位嘉宾您的聆听，好，非常感谢您的聆听，谢谢您，好，谢谢您，谢谢，也祝恭祝各位嘉宾新年快乐，好，谢谢，谢谢您的聆听，谢谢。